欢迎收看本周的华语新闻关键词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上周的国际新闻中有什么重要的关键词吧。曼谷体感温度摄氏54度，亚洲多国四月气温创新高，最近你是不是也热到受不了了呢？根据这篇报道，亚洲正在经历好几个星期没完没了的创纪录高温。这样的高温也导致了学校停课，柏油路的路面融化，大量使用电费等能源。在台湾附近的东南亚各国都有高温的记录，缅甸43度，菲律宾42度，泰国的体感温度甚至创新高到了54度。因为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泰国政府就直接警告民众避免外出。这个创新高的创是创造、开创的意思，也就是当你做出一个新的东西，达到一个新的境界，打破一个新的记录，我们就可以用创这个字来表示。我们在很多地方都可以看见创的用法，像是创新记录，还有这篇新闻中的创新高，也就是创下新的高点记录。你发现了吗？单独使用这个创的词都跟新的记录有关系。那么现在就请大家一起来猜猜看，下面哪一部电影在台湾的第一周电影票房创下了近4亿台币的新高呢？一、变形金刚三；二、玩命关头七；三、复仇者联盟终局之战。这就是本周的华语新闻关键词，我们下个礼拜见。